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白丁啊。上次呢，我们画的是这个图形，对吧？点旁边这个，对吧？这次我们往下拉啊。我找了好久，我最后想了一想，那就选了一个比较，也不会很难的往下，往下再拉一下。对对对，这个上一点啊，看到了，我滚的是滚一下啊。然后这个的话，但是有些地方尺寸。很不清楚，比如说这里，啊，12，对吧？反正就那，但这条曲线它是没有数值的，所以很尴尬。因此呢，反正有些数字我就自己后补这样子。然后再下来的话就对，大概就这样子。好的，那一个我们先开始吧。大的尺寸的话，反正就是我们先把一个正圆给画一下吧，然后82，对吧？这个大的82。82以后吧，就一个64，对吧？小内圈64，然后再小55，对吧？64，OK，哎呀，真的是，说的那个选择有时候真的。64，然后这三个，那有东西没有选上，没有问题，我们把它选成一个同心圆就可以了。哎呀，同心圆，对，那就 OK 了。那反正都定好，那这样子就行了。那这时候需要一个大的十字辅助线。辅助线，然后我们再来选一个，对，我们先把里面的这个小齿轮给画了吧。OK，那就是反正就是这两个，我们是7给它，那给它一个7，然后再给一个3.5，暂时这样看应该是没有问题的，那这样子这条线我们算是完成了，然后我们再来。12。这个哎。这样子。这样，A 对，这个是我觉得选择是最麻烦的一个事情了。好的，那这样子我们算是完成了。里面的这个做完了，外面这个也外围也做完了。然后这时候一个12，然后一个24，对吧？左右啊，一边大一边小，对吧？那就12和24。那这边的话，怎么会13呢？它指的是奇奇怪怪的，反正就是。没事，顺便上面这个轴先把它画一下吧，可以吧？这根轴30，上面这个，对吧？再来一个，24。12和24，然后这里呢就是一个，82，也就是41。我是打算画一半，我就不，它这个是整个一起画的，所以这里会标注82，我就不这么画了。这里35，那35算是 OK 了，那35，那这时候，看到这个数20、24，那也就是说我需要在这里画根线，对。应该是这样子吧，对，24，好，那就我在这里画根线吧，好吧。For construction，
再来一遍 for construction。好，那一个20。诶，不是20度哦，关系还是要给它设定一个关系，是吧？先把这个数字给删掉，然后删掉以后，这两根线我们选一下，给它个关联性，再选一遍，一遍遍来，就这就是软件限制性大的一个问题，但是不比较不好学，但学好了。怎么说，我觉得就看情况用吧，两个反正也没有说哪一套绝对好的。Tangent， 对，然后两个13吧，应该是，那就13吧，好吧。对，反正就是看一下，哎，对，你看到放手现在是三条，不对，对，四条，这样子才对，这里也是一样。等到四条，哎呀，就捕捉到的时候要，它是一个四条线的一个捕捉啊，反正就是对，四条，你看到，反正这个东西你们要很清楚啊。然后 equal， 对，反正加他们两个是一样的，然后这里就是13，我就按着一倍吧，反正他那个我刚没看到他那个数值。26吧，26，然后这时候吧，算是，这样子，也算是完成了，对吧？就这样，三条线，我们给它做一个平行，对 ，tangent。这一边也是一个 tangent， 反正 tangent 蓝点，你看到 tangent， 我们这时候一个线，反正就是我们自己随便爱怎么弄怎么弄。那这时候我们可以先把这个给不要了，对，这样的先不要了，可以没有问题的。另外这边我们可以把这个直线给画一下 ，OK 也是可以的。继续，也是直线，那反正它上面那35，我们这边也一样给它一个35吧。草图机复杂的时候就开始不能画视频胶，因为太乱了。对，所以换这张我觉得也差不多了，再画也必要性不是很大，哈哈，这不骗你们。然后这两个我们让它在一个，对，哎，不用，看来不用了，看来我会关联的非常好。那就这时候我们这样子画两条，这样子一个就是说叫什么？三点的一个弧面，对，那样，那这时候我们干嘛了？对 ，tangent 一下，然后这里也是一样，给它个 tangent， 然后这两条我们也要给它个 tangent， 对，那就三个 tangent 的属性我们也给它弄好了。那这时候呢，这个线明显就是比较短，那我们把它拉高一点，那我们拉到这条第二条线吧，好吧。貌似也像第二条线这样子上来，那这条我们给它高一点，可以吧？那高一点，这条我们到它那个顶端吧，可以吧？大概这个顶端吧。当然你们可弄的可弄久，直一点。那这时候它有个12凹，那我们就先把这个12凹给那个，这里是17的，我们就12凹，这样子可以了。那就通过这样子定点，我们把它这样子画吧，可以吧？对，但我觉得我这个肯定是有偏差，它这里应该是到这个位置，那。对，现在改，反正对，大概这样子吧，因为这个我觉得，也不要扣这个季节了，是吧？然后这里下来的时候就，那就再来一个，那我们干脆把就做这种对称吧，好吧，可以吧？可以了，那就这个点到这个点，然后这个我们一样给它这样子一个，这时候设定一个东西就是一个 tangent。对，那 tangent 的时候，我们这时候这边还需要给它一条这样子的直线。为什么这么讲呢？它反正就是，这个功能其实就是说，跟它做一个 tangent 而已。对，反正这条线它可以动，所以没有影响。22凹就可以了。
估计是这块出问题，这个地方啊，果然是，那就好的，那就这样子就算是 OK 了。那我们这次，怎么开了？应该是开动了，不能动吗？好的，没事。把它延长一下吧，然后好的，应该是 OK。这样，好吧，不好意思，不小心弹出来了。那这样子算是我们大致完成了。那大致完成了以后，这个22R我们先把不要了吧？还是？哎呀，真的好麻烦的。双飞鼠的时候，它的一个，反正这里是个 tangent， 那，没事，那就这样吧。我们就画这么多。然后呢，这时候，对，我觉得这样子成啊。首先，那我们把这些东西所我们刚刚画的东西都给选上。哎呀，上面这里忘记剪了，没关系。对，因为，好气啊，真的好气。对，还是这样子吧，一个个选，不要选到那个点，好气好气。有时候这种软件限制性大还小，真的各有利弊这个东西。OK， 然后这时候把它那个剪掉吧，你反正你也看到，对，就是这样子一剪，搞定。然后这时候下来，我们把最后这个圆弧给画一下。没错，就这样子，中线反正中心点就在这，这时候我们就一个，对，就这样子吧，22，所以这才是因为它为什么换整体，这样子我们退出一下，这样看，干净多了，对吧？好的，那就大概就是这样子。好的，那下面会开始我们的一个实体教程。有什么问题下面留言给我，有时候如果有些什么小问题的，然后可以加我微信问我一下，这样子。好的，那就谢谢大家。